朋友们，大家好，我是老尤，现在是美东时间12月16号星期三，欢迎收看今天的美国实录。拜登在14号的胜选演说中，因为全程不断咳嗽，引发广泛热议。而拜登本人解释，他只是有点小感冒。但美国防疫专家福奇建议，拜登和贺锦丽都应该接种疫苗，为全国民众做出示范。福奇说，为安全起见，我强烈建议两个人应该尽快接种疫苗。拜登表示，福奇医生建议我应该要接种疫苗，我希望一切都能按部就班，所以我在接种前会通知你们，而且我会公开接种。然而，拜登的咳嗽不仅在网上引发网友们对其健康状况的质疑，同时也因为他在咳嗽时用手捂挡嘴巴的姿势也被很多网友纠错。有一位医生说，当你感觉快要咳嗽时，应该尽快把你的口鼻部位用手肘内侧遮住。据悉，下个月的总统就职典礼将会照常进行，但预计典礼规模会缩小。至于游行环节还需讨论。就职典礼委员会更是呼吁民众典礼当天尽量不要去华盛顿，避免外出旅行。昨天12月15号，在白宫的新闻发布会上，记者问白宫发言人麦肯内尼，川普计划将在什么时候对国防授权法案行使否决权？为何要否决？麦肯内尼表示，目前尚不清楚具体时间，但川普计划行使否决权。美国2021财年的国防授权法案在参众两院以压倒性的优势获得通过，其中内容包括将驻韩美军规模保持在现有水平等内容。麦肯内尼表示，川普希望竭尽全力保护美军，我们将这个巨大法案的重点放在军事费用上，但川普还考虑其他很重要的问题。麦肯内尼提出，国防授权法案存在两大问题。首先，法案没有包括取消美国通信规范法案第230条的内容。通信规范法案230条款规定，不能就用户在社交平台上传的内容追究平台业者的法律责任。此外，川普还对限制裁减驻韩美军等驻海外美军相关条款表示不满。麦肯内尼的发言被解读为，川普计划裁减驻外美军，但国会通过了国防授权法案，阻止该项计划，因而川普对此表示强烈不满。总额超过7400亿美元的国防授权法案已在联邦参众两院以超过2/3的大多数同意获得通过。据相关人士分析，即便川普否决法案，也会在很大程度上遭到国会的推翻。12月14号，美国选举人团投票确认拜登和贺锦丽在总统大选中获胜。在大选后，始终未承认拜登胜选的联邦参议院共和党籍多数党领袖麦康诺于15号首度恭贺拜登和副总统当选人贺锦丽胜选。麦康诺在参议院表示，选举人团已经确定，今天我想要恭喜总统当选人拜登，同时也祝贺民主党籍参议员贺锦丽成为副总统当选人。他说，不谈我们的不同，全体美国人应该为这个国家首次出现女性副总统而骄傲。随后，拜登表示，他已致电麦康诺，感谢他的祝贺。他说，今天我和麦康诺进行了一场很好的对话，两人同为联邦参议院的议员同僚，但这次通话却是两人自11月3号选举日以来的首度通话。尽管中外政界人士陆续向拜登表示祝贺，但川普本人依然拒绝承认拜登胜选，继续在推特上否认选举结果，并持续发出有关选举舞弊的推文，并称投票机器存在诸多问题。然而，拜登前脚刚和麦康诺通完电话，并称一同合作，后脚就赶到乔治亚州为该州的参议员选举造势，并呼吁选民在明年1月5号的参院补选中投选两位民主党候选人。假如这两位民主党候选人选举获胜，麦康诺将失去参院多数党领袖地位。拜登表示，1月5号参院补选至关重要，如果让共和党人继续掌管参院，这将影响他大部分的政策议程。在参院补选中，乔治亚州的民主党人华诺克和奥索夫将分别挑战共和党籍现任议员罗夫勒和博杜。如果这两位民主党人均能获胜，那么参众两院和白宫将全都掌握在民主党手中。
但如果这两位共和党人只要能保住一席，那么麦康诺就可通过参院阻挡拜登的诸多立法案。拜登告诉记者，他和麦康诺同意在近期会面，讨论可能的合作领域，但在昨天的乔州选举造势中，他却点明了合作关系的局限性。他对乔治亚州选民表示，如果要让疫情减缓，病毒检测和疫苗配送经费、州和地方政府的补助、气候变化和刑事司法体系等方面有所进展，民主党人必须掌控参院。另外，拜登还抨击了这两位乔治亚州的共和党籍议员罗弗勒和博杜支持德州的诉讼，试图让乔州和其他3个州推翻选举结果。他说，或许他们认为他们代表德州，但如果你听德州的，你应该在德州竞选，而不是在乔治亚州。12月15号，巴西和墨西哥2国总统祝贺拜登当选美国总统。有人认为，墨西哥总统佩洛兹·欧布拉多和巴西总统博索纳罗一直拖到昨天才承认拜登胜选，两人可能会因此而和拜登及民主党人产生隔阂。几周来，佩洛兹·奥布拉多坚称要谨慎，要等川普的诉讼都结束了再说。但昨天他在每日例行记者会中表示，他已致函拜登祝贺他胜选。佩洛兹·奥布拉多强调拜登支持移民的立场，并建议墨美2国合作处理移民这个棘手的议题。他在信中写道，我想表达对于您支持墨西哥以及全世界移民立场的认同，这让我们促进墨西哥东南部和中美洲国家的发展及扶持计划得以延续。另外，巴西总统博索纳罗在声明中引述了美国国歌的歌词，他说，祝贺拜登总统，我衷心祝福并希望美国一直是自由的土地和勇者的家园。他承诺将与拜登合作，尤其是在捍卫主权和贸易整合方面。目前，朝鲜领导人金正恩可能是唯一尚未承认拜登胜选的重要国际领袖。12月15号，美国食品药物管理局 FDA 授权批准了一款由澳洲开发商制造的家用新冠病毒快速检测套装。这项检测无需医生处方，可从药房自行购买进行检测。套装售价$30，最快20分钟就可知道检测结果。FDA 局长哈恩表示，这次的紧急使用授权代表着一个重大里程碑。他说，我们正在帮助美国人民扩大筛检渠道，除了减轻实验室和检测量能的负担，也提供民众在自己家中舒适且安全的筛检选择。这款检测套装内有鼻腔拭子、化学溶液和试纸等。使用时，民众只需用鼻腔拭子采样检体，然后将样本放在配套的仪器上。该仪器可通过蓝牙连接到手机，然后将几滴化学溶液加入样本中，手机应用程序便会显示出测试结果。据悉，生产商计划将在下个月生产300万套，明年3月前每天产量可增至25万套，到6月份每天可产100万套。12月15号，美国约翰霍普金斯大学彭博公共卫生学院研究人员表示，至少在2022年之前，每4个人中就有1人无法获得接种疫苗的机会。占全球人口不到15%的富有国家囊括了51%前景最好的疫苗，而占全球人口约85%的中低收入国家只能共享剩下的新冠疫苗。研究报告指出，截至11月15号，高收入国家已向13家药厂预定了近75亿剂疫苗，其中占全球确诊病例总数不到1%的日本、澳大利亚和加拿大订购的疫苗就超过了10亿剂。根据研究表明，即便是各大药厂达到预期的最大产量规模，全球近25%的人口可能也要再等1年或更长时间才能打上疫苗。因此，人民疫苗联盟上周呼吁研发疫苗的药厂应通过世卫组织公开分享技术和知识产权，以制造更多的疫苗。在今年4月，世卫组织已经启动了疫苗全球获得机制，目标在于汇集富有国家和非营利组织的资金，来加快疫苗研发和生产的速度，并将疫苗公平地分配到全球各地。据研究显示，目前疫苗全球获得机制已获得1半需要的资金，而在研发和生产疫苗中具有重要位置的美国和俄罗斯尚未加入。据路透社报道，
根据欧盟15号公布的新规草案，亚马逊、苹果、脸书、谷歌等美国科技巨头必须改变在欧洲的商业行为，否则将面临年营业额高达 10% 的巨额罚款，甚至被迫拆解。目前，亚马逊、苹果、脸书、谷歌等美国科技巨头控制着大量的数据，以及数以千计的公司和数以百万计的欧洲人所依赖的在线平台。这些新规体现出欧盟将约束美国科技巨头力量的努力尝试。名为《数字市场法案》的新规规定，要求对被认定违反新规的线上资讯守门人处以罚款，金额最多可达其年营业额的 10%， 并以下令拆解作为最后手段。另一套名为《数字服务法案》的新规锁定，用户超过4500万的非常巨大线上平台必须采取更多措施处理一些弊端，包括平台上的非法内容、滥用其平台、侵害基本人权的行径，以及蓄意操纵平台来影响选举结果和大众健康等议题。另外，这些平台必须揭露有关平台上的政治广告，以及他们用来提示和排列信息的演算法参数等细节。据气象预报显示，东北风暴预计将在美国东北部出现近年来最大的暴风雪，多处地区降雪可能达到1到2尺，并可能造成大规模停电。从16号晚上到第二天上午将有强风。国家气象局已对北卡罗来纳州到马萨诸塞州等8个州发出了冬季风暴预警。风暴影响范围内的州长们纷纷警告民众此间不要上路，以免发生意外。气象专家雷诺表示，暴风雪的所有要素都已到位，东北部的多个州难以躲过。据悉，从弗吉尼亚州西北部、西弗吉尼亚州东北部到马里兰州北部、宾州东部和中部、新泽西州北部、纽约州东南部和新英格兰南部，降雪可能达到12到18寸，部分地区还可能达到24寸。据巴尔的摩预计，降雪将达到2到4寸，华盛顿特区降雪将达到1到3寸，费城可能达到4到8寸，纽约市的降雪可能会达到6到12寸。气象专家罗斯预计，纽约市可能将在16号下午5点感受到风暴的威力，雨雪交加，可能会影响交通。最大降雪量将出现在16号晚上8点到第二天凌晨2点。罗斯表示，在风暴影响最剧烈的时候，风速可能达到每小时50里，能见度将大幅降低。纽约州长葛莫下令各单位准备紧急应变，要求民众谨慎防灾。除了纽约州之外，新泽西和康涅狄格等州的州长也都纷纷警告民众不要外出，要尽量待在家中，以免发生意外。下面我们来关注一下今天的美国疫情。先做一个说明啊，最近我采集数据的这个网站每天的数据更新情况很不稳定啊。为了保证每天数据的恒定性，以往呢我都是定在每天上午的11点采集数据，但是呢最近1个多星期以来，该网站的数据更新似乎有点不太稳定，好几天到11点钟的时候，数据都还停留在前一天的晚上。今天当我在11点45分采集数据时，数据更新还只停留在上午的9点钟。所以说最近的疫情数据可能在恒定的24小时基础上稍微有点动荡啊，特此说明一下。截至2020年12月16号中午12点，全美确诊人数累计1693万2296例，累计死亡人数30万8416人。今天新增的确诊人数是16万9440例，死亡2270人。纽约州今天新增1万0489例，死亡60人。加州新增3万1311例，死亡281人。新泽西州新增497例，死亡5人。休斯顿新增768例，死亡0。芝加哥新增2547例，死亡13人。长岛纳苏郡新增908例，死亡4人。长岛苏福克郡新增2258例，死亡14人。因为苏福克郡昨天的数据没有更新，这应该是2天积累的数据。好，以上就是我们今天的内容。如果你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关注我的频道，也欢迎大家转发留言和点赞。我们明天再见。江南好，风景就
不曾谙。日出江花红胜火，春来江水绿如蓝。能不忆江南，能不忆江南。江南忆，最是杭州。山寺月中寻桂子，君听枕上看潮头。